鸡排饭，这是奥尔良腿排，看，好嫩。奥尔良腿排，香香。放一点沙拉酱哦，好看。然后放一点葱油汁，流下来了，流下来了。这是橄榄油的葱油汁。好嫩。空气炸锅，10分钟就好了。葱油汁加沙拉酱，很绝，很配。特别多汁。沙拉酱跟葱油汁真的好配呀！这不比外面买做的好吃多了。这个西兰花是中午吃了曹氏剩下的一朵西兰花。